何用什么用那个 WIS 来简化程式。那当然如果你们在一般的书上你会发现，因为这一个地方你会发现有很多地方都重复的，像续着一点，哎，有没有续着一点，续着一点，那其实续着一是一个物件，所以如果一个物件你可以用 WIS 当开头，然后把它放在前面，后面的话呢你就可以把续着一全部删掉，剩一个点就可以了。所以以后如果你们看到假设的那种叙述里面有 WIS 的话，你也不要觉得很奇怪。那怎么做程式的精简？一，因为这边很多续着一，所以我可以怎么样把这个续着一直接搬到上面啊？当然开头的话加一个 WIS， WIS 什么呢？ WIS 它，所以你就把 WIS， 然后 WIS 这个 OK， 然后中间加一个空，这个中间要空格一下 WIS 它。然后呢，尾巴的话记得就加一个 end with，end 好，一样有是类似像那个 if 嘛 ，end with， end if 一样 ，OK 哈，头跟尾在这里。那一般习惯因为它跟它头尾，它在它里面啦，所以一般习惯就多一个按一个 tab 键，这样子就是头跟尾啊，里面就放我们中间的这一段程式。那因为呢，只要以后看到这个。就只要留下一个点就可以了，所以你接下来可以什么，把这个这边有了 delete 掉，然后还有什么，只要看到 shift 刮胡一都可以把它 delete 掉了，因为发现这还蛮多的，可以简化还蛮多的，因为里面尤其是你要跨工作表，假如说呢一直都会有这些东西的话，那你就可以什么，直接就是把它删掉，留一个点，啊这边也是一样。只要在这个 WIS 到 WIS 区间里面，只要是一个点，它就会自动帮你把这个放在前面。OK， 这样就 OK 了。感觉有没有清爽一点？好像看起来，因为我的习惯程式就是程式码越少越好，不要写了一大堆拉一拉杂，越少看起来至少比较清爽一点点。那每次看到一大堆程式码，所以你会发现我的程式跟一般书上的程式不一样的地方，第一个我没有宣告，那一般书上都会宣告，哇，宣告一大堆，而且还宣告 range， 还宣告序尺，有没有？他是先把它变一个物件，然后利用那个物件来用，我觉得你就直接可以用了，你干嘛还要宣告再来用？哎，想不透，不知道为什么，所以我的写法是直接用就好了，直接的 ，OK 啊，不是说他们不对哦 ，OK。只是说我觉得这样写比较直接 OK 啊，两种方法都可以啦，当然你可以参照，有的时候可能有特殊用途也许你要那样写啦，但是我后来发现好像那种特殊用途好像很少很少，几乎等于零，所以就这样写就好了 OK 好，然后再来还有什么，还有蛮多啦，所以我程式尽量精简再精简 OK。 还有另外那个续值物件其实它还有一个叫 worksheet 物件，我看 worksheet 物件跟 sheet 物件根本是一样的物件，用法也都几乎一模一样。那当然 worksheet 跟 sheet 当然打 sheet 比较简短，所以如果你看到别人写的这种 worksheet 你也不要觉得奇怪，也不要觉得说它的不对，其实主要是可以少打 worksheet， 有没有？你这边打那个什么，你如果要加什么work 加一个 worksheet， 其实也可以啦。可以哦，没有问题哦，但是多一个 work， 那多打四个字啊。OK， 其实我很懒惰的，所以我就不打。OK 好，应该可以理解啦。反正程式说真的，它有很多种写法，所以很多同学学程式最容易很多 confuse。老师为什么这样写这样写这样写，怎么都不一样呢？而且还更厉害就是可能有同一个人哦。在不同时间点写出来程式也不一样哎，你不要觉得说你人格分裂吗？没有啊，我想到怎么写就怎么写嘛，对不对？你不可能说每一次都写一样的，那太厉害了吧？当然我站在教学，我不能这样啊。我会说，今天没关系我今天很随性，随便写至少我会有一个本啦，只是说以后你们不要说老师你是不是你怎么每次写的好像稍微不一样如果不一样其实是正常的啦 OK 只是说我尽量不要都不一样，我尽量让它都一样
OK 哦，大概是这样的。好，那、啊、再来的话呢，我们就已经 OK 之后啊 ，run 一下看 O 不 OK， 所以接下来呢，也许旁边也许干脆就插一个那个吧，插个按钮，感觉好像比较方便一点点。也许就是我这边可以怎么样，可以先把它做那个删除工作表。 好，然后再来就是说按下它，然后可以再帮我产生资料，所以这边的话复制它，然后再把它贴过来。OK， 然后再把这个改成就分割工作表啊，所以我等于是一个是删除，一个是再把它分割好，类似这样，啊把它删掉旧的，刚帮我放过去，哎看一下切过来，有了。 有了哦，所以以后的话，如果你有很多资料，你们很甚至底下还可以快速产生资料底下的报表跟图表统计，比如各班的成绩报表与图表分析，有没有？哎，然后自动就产生了。所以以后，比如说校长啊，校长你看一下，按下去就可以了。哇，他觉得哇，你怎么这么厉害？按下去什么都有啊。OK， 哦，所以这样子跳回来，哎，所以分割。 就过来了 ，OK 好，然后再来的话哦，这一题我想大概就是先讲到这，因为底下其实我会讲到资料库啦，不过我看你们的那个问卷里面，好像大部分同学对问卷的需求都相对的比较小，好，所以也许我们后面再看吧，看，因为其实资料库能讲的真的非常多啦，而且蛮花时间的，而且难度甚至又比 Excel 还更困难。 所以底下有资料库，如果有兴趣同学可以自己再玩玩看哦。底下的部分啊，待会的话呢，哈，还要剩一点时间哦，我们再讲一题好了。好，在这底下了怎么去操作了？这个也许我们在后面有遇到资料库部分，我们再来看。啊，另外还有一题哦，今天本来想多讲一些啦，不过有些东西我宁可就是说我讲的比较仔细，我也不要说跳着然后突然跳很多。所以另外还有一题这一题。 这一题也还蛮经典，也是一个同学问到的一个问题。因为哈、哦，如果你要输入资料取得使用者端的资料，其实不是只有用那个什么呢？不是只有用这个 Excel 里面的表单，有没有这个制定表单？因为制定表单哈、哦，你还是非得要开 Excel 才能够让它输，一定要开电脑。可是如果说你今天哈、哦，只是一个很简单用，就像我每次上。 课之前都会给各位一个什么，一个类似像这样的一个表单填资料，因为这个好处就是你开浏览器就好，你不用开 Excel。不然我可能如果用 Excel 表单给你们，我要把档案给你们下载，然后你填完资料，资料还是在你们电脑里，啊怎么跑来我这里？哇，就头晕了，所以很复杂。所以我后来发现最简单的方法，你干脆用 Google 表单算了。那可是问题，你 Google 表单的结果怎么变成 Excel？ 对，这才是问题了哈。那怎么如何去产生一个 Google 的表单哦？其实这个细节部分，如果各位有兴趣的话，其实你只要开这边有没有开 Google 的云端硬碟，那其实里面的话就会有新增，新增里面的话就有更多，更多里面就有 Google 表单。那其实我的做法大概是这样啦，其实主要哦就是先给它一个标题，然后副标题，另外的话就分别加上。 它的我们的题目啊，题目里面基本上我大概最常用到的就是简答题，段落好像也比较少，选择题就单选题，和选方块就是多选，下拉好像比较少啊，底下这些哈、哦、基本上几乎都没有用到。OK， 好、啊，所以基本上我做完之后的话啊，最后再选一个布景主题有没有？有点像 PowerPoint 嘛啊，最后的话呢，在 丢给各位的就是这样啊，怎么丢给各位啊？最后呢，如果做完之后哦，最后呢，我只要怎么样，再做完，比如填上主标题，填上副标题，把这些都做完了，对不对哈？啊，最后呢，这边有一个眼睛，有没有？这个眼睛意思就是说呢，你将来要给人家的网址，他会有唯一的网，他点进去就是你的网，可是网址太长了，那怎么办？接下来你可能需要缩短它。 第二个就是说，如果它不是用电脑，它是用手机，那你需要一个什么 QR code， 或者短网址也可以啦，只是说用 QR code 照相更快。所以我的习惯就是把它复制，复制这个连接之后哈，到
当然缩短网址服务很多啦，啊，其实我最常用的就是什么 GG 点 GG， 很好记嘛，就是 GG 嘛，哦 OK， 哦，不是用了这个之后就 GG 的，啊，只是说它太好记了 OK 好，哦，我取这个名字实在是，OK 好，哦，好，贴上之后有没有，它接下来就是 shorten 它，啊，当然你也可以制定后面的那个名称，比如说我取这个名称 ExcelVBA2107， 这个其实，哦，主要就是好记，啊，当然如果你没有，你就是自己什么 shorten 它，它会帮你产生一个短网址，哎，还蛮好记的 ，gg 点 gg f92v1， 哎，就连上了。另外，如果说呢，它要手机的话，你也可以什么用这个 QR code， 把这个复制有没有，或者另存图档，然后呢，把它列印下来啊，贴在一个地方上面，让它扫就可以了。啊，这个好处就是说，后来发现同学用最多就是哦，上班的时候要揪团买东西的时候，非常好用。大家要不要揪团一下，扫一下 QR code 有没有？哎，要不要？要的话扫一下，自己看要几个数量，啊，买哪些东西？哎，还蛮好用，因为题目不用很复杂，什么哪些东西买几个？哎啊，这个中接下来就是你的资料会跑到哪里？特别重要，跑到回复。啊，这边就有一个有没有很像 Excel 的东西？你就直接怎么样？哎，第一个它会帮你产生图表，有没有这些？哎，有没有？所以你们这一班其实大概70-80%应该都进阶，所以我讲的步调会比较配合是进阶的步调，所以如果你是入门同学，回去可能自己要花一点时间。OK， 啊，这个是单选题，这个是复选题，就是合选的。OK， 好啊，最后呢，如果说你要把它拿到 Excel 继续编辑的话，你可以按一下这个绿色的，再来哈。只要按一下什么，按一下这边下载，档案里面有个下载成 Excel， 那这些资料呢就会变到那个就是 Excel 里面继续编辑啊。可是问题哦，就是刚好有同学问了一个还蛮不错的问题，他说什么呢？老师，你这个做完了，但是问题那个图表在那个 Google 上面显示是很 OK， 因为他会帮我画图，有没有？画出图是像这种，多选题的话，它会自动帮我画出那个，就是类似像这种长条图嘛。OK， 可是问题哈，到了那个 Excel 之后的话，它就头痛了，因为你知道吗？选这个好像就是有些是可以那个，就变成说它变成说它是选的有没有？它变成就是说一个逗点一个。逗点一个，哇，变成什么？它其实选的数量哦，你要去统计它的话，麻烦了。它一个储存格里面呢，就有好几个。那我怎么知道这里面总共选这个单元的有几个？选这个单元有几个？所以哦，这个部分变成怎么样？我需要做两件事。第一个，我要把它分别切开来。第二个的话呢，我要把它另外再放在旁边的那个一个一栏，然后再去用康里弗去算里面有几个，我才有办法去做出我要的统计结果。OK， 所以哈，哦，这边的话，也许各位可以先了解一下。第一个当然一定要善用那个什么 Google 表单，好，哦，这个我想应该有些同学应该蛮熟的啊。第二个的话呢，哈，哦，就是我们这边有一个范例，所以待会也许哦，请各位就是到那个。我的云端白板里面，哦，找到这一题啦，这个就是范例。那这一题的话，它主要，哦，把它下载下来之后，就是希望，哦，去切割其中有一栏，所以你把它打开来，里面的话，哦，请各位就是试试看，哦，启用编辑，然后呢，这边这一题，哦，就是把第一栏，有没有？像这个是只有一个，直接搬过来没关系啊。这个的话就是有一个、两个、三个，对不对？就要把它切开来。放一个、两个、三个，有没有啊？这个总共一个、两个、三个、四个，那就变成再往下放一个、两个、三个、四个。所以我需要什么？切开。所以第一个哈，哦，哎，它怎么切？啊，当然如果说函数好像没有，有这种函数吗？逗点自动，但你可以用什么资料剖析？算不出有几个。对，算不出有几个，所以函数好像没有，资料剖析也不行。所以这一题，哦，我跟各位讲，只能用 VBA 了。
等于你不会 VBA 的话，里面你要土法炼钢了。所以之前就有同学啊，真的生不如死啊，怎么办？所以他就资料剖析，他好像用什么资料剖析剖开，然后再搬搬搬，资料剖析搬搬搬。哦天哪！不过其实跟各位讲啊，这边其实跑个回圈，它就自动就全部就分开来了。OK， 那、啊、怎么做吧？我想请各位试试看啊、哦。我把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哦。所以刚刚主要的重点一，就是如果你对于那个什么 Google 表单不熟、哦、我建议你可以花一点时间去了解什么叫 Google 表单。哦啊、如何去、利用 Google 表单去做一点事情、哦欸、你可以试试看揪团嘛，反正如果以后如果你要揪团的话你可以试试看、哦、或者是说你们要统计比如说、欸啊、公司要去哪边玩的人数最多，那干脆怎么给他一个 QR code 吧，所以 QR code 跟缩短网址你可以用 gg.gg、啊、我是建议、哦、gg.gg 它可以注册、啊、你可以注册，然后以后你只要建立的那个就是短网址跟 QR code 它都会帮你记录下来，而且呢那个短网址、跟 QR code 被点击的次数它会帮你把那个数量给记录下来，其实我觉得还蛮方便的，而且是免费的、啊、它有个缺点就是说进到它网站我觉得有时候是比较慢一点点，但是不至于会慢到没办法接受啊，当然就是一个小缺点啊、当然缩短网址不是只有 GG 点 GG 还有别的、啊、你也可以试别的啊，产生短网址 QR code 啊，再来就是说如何把表单做完的结果跟 Excel 做、做什么 做连结，所以、把结果呢其实你打开它有个档案下载你可以下载成 Excel， 但问题里面最麻烦就是说、哦、在 Google 里面会自动产生图表，可是在那个你下载完 Excel 之后它没办法，所以你必须要把它切割才可以做统计，所以、这个范例里面主要要做两件事，切割如何快速切割，第二个如何做快速统计 OK、哦